老喇嘛，老活佛，他是啊，经常的就入定下地狱去度众生，所以他写了传记里面自传里面就讲到，他说我到地狱里去啊，我常常遇到江堆寺的阿多活佛啊，阿多喇嘛啊，我两个一个结伴在地狱里度众生啊，你看，为什么出家人是宝啊，是福田呢？出家人可以下地狱，把我们的有缘众生救上来，送到天堂去，送到佛国去，你看多尊贵啊！哎，我们同样的，我们大脑也很好啊，一点不笨呐、啊，我们的智商真的也不比我们出家人低呀、啊，但是用错地方了。佛教没有好好去钻研学习的话，佛教的功德、法力、功德力展现不出来，啊，所以我在这边我讲的这些，因为我觉得我来自中国大陆，我们在座的都是华人，我们今天要超度的是我们的祖先。我这个来自大陆的，我觉得有必要讲一些真心话。这是因为我关心大家的前途，关心我们马来华人的前途。没有这么幸运的，现在你看三乘教法送上门来给我们做佛事超度，带我们做功德。如果我们看到我们现在的危机，你不解决，你以后老了，你以后你的儿子老了，你的孙子老了，谁来给他们做佛事啊？哎，现在精神上、福田上，你现在是吃救济啊，别人来救度你啊，那你自己不奋斗吗？所以要求佛前求。佛菩萨啊，我们家里啊，全家修功积德，请佛菩萨到我们家来吧，到我们家来安坐吧。哎，好不好？佛菩萨到你家安坐，好不好？哎，这要不要修啊？要修啊！释迦牟尼佛到人间来都观察过啊，我的爸爸、我的妈妈有什么德性？有德他才会来呀，没德他怎么会来呀？否则的话，那个没德的话就怎么样？讨债鬼来呀、啊，讨债鬼来呀、啊，啊，那就所以说，我们要好好的修。那样子，我们佛教在每一个地方都能兴盛，我们每一个地方的人都懂得修行，那才是真正的我们那个六道啊，六道轮回啊，可以终结。我们的人生可以跻身升华，佛法救苦救难才能够体现出来，啊，这个是很重要的，所以不能活着没有危机感呐，啊，所以家里如果有小孩子投胎，然后啊想出家，要高兴啊，要像什么泰国人、缅甸人一样，把他穿上啊盛装。穿上悉达多太子穿的衣服，然后全家人敲锣打鼓，亲戚朋友啊，穿上盛装敲锣打鼓，送到师父那去给他出家。啊，应该大家都笑。哎，像我们去过泰国、缅甸，啊，斯里兰卡、柬埔寨、老挝，你看那里的，如果有人出家，整个村庄的人都敲锣打鼓啊。请客吃饭呢，好几天呢，要庆祝好几天呢。那反过来呢，我们这个中国人，我们华人呢，哎呀，有一个子孙要出家了，我们又哭啊，又闹啊，哎呀，阻碍他出家，这个也是一个价值的颠倒啊。如果你家里有一个人出家，九玄七祖竟超生呐、啊！哎，这个像啊，这个
我们中国本身也有这个危机啊。中国今年统计了一下，总共中国出家人只有20万，你像泰国只有6-7千万的人口，有多少几百万出家人呢？柬埔寨也是这样，柬埔寨700多万人，有40-50万出家人呢。我们中国13亿多、14亿人口，才20万出家人呢。啊，这个都是一种危机啊。我们汉传佛教总共只有8万出家人，上座部的出家人只有几千个人，在中国。中国也有这个问题，虽然现在寺院很多很多，我们现在中国寺院多到一个寺院住一个出家人的这个都不够，一个寺院住一个出家人都不够。但是毕竟中国是一个具有2000年佛教信仰的国家，哎，所以我们大家，哎，以后啊要真心的皈依三宝啊，要真心的恭敬三宝啊。自己再怎么物质再艰苦，但是供养三宝毫不吝啬，把最好的都供养给三宝。所以我们要学一学，你像那个玉树啊，青海玉树地震，那个地震刚结束第二天，他们就磕大头往拉萨磕头了。记者去采访他们，你们为什么家里都已经毁坏了，一片废墟啊，你们怎么连家园也不顾啊，就磕头去了。他说啊，我没死就应该感谢佛啊，我去拜佛去了。你看，所以别的人很难想象啊，哎呀，藏族人的胸怀，你看啊，那次地震死了那么多人呢，但是没有看到一个藏族人在哭。记者问他们，你们为什么不哭啊？他说，我相信我们都是有佛教信仰的，有师父超度，他们就会往生佛国的。你看这个生死多自在啊，多自在啊。温暖的阳光照射在绿意盎然的土地上，滋养着万物蓬勃生长。坐落于台南市归仁区，隶属于海涛法师慈悲置业中华护生协会的八戒护生园区，从高空俯瞰其四周的环境，映入眼帘尽是绿油油的田地，以及枝叶繁茂的林木群。八戒护生园即位于青山绿水之间的广大平原，风景秀丽，五色风马旗随风飘扬，让依靠在竹林旁的八戒护生园区更显其生机勃勃。占地1400多坪的园区中，收养了包括104只的狗，以及171头猪。简单地将园区分隔为两个区域，从门口望去，右边是猪只们的活动空间，左边则是狗儿们的生活天地。两者虽属不同物种，却能安逸地生活在一起。
如一座安乐的大家园。稍稍接近围栏，狗儿便奋力摇尾，伴随着此起彼落的叫声，热情的招呼从未间断，展现出活泼的天性。有些狗儿或许是因为未曾谋面，显得有些退却，羞涩地蜷缩在角落，然而更多的是眼睛透露出渴望关爱的眼神，使人发起怜悯之心。在园区工作人员们细心的照顾及呵护之下，多数收养的狗儿渐渐恢复丰硕亮丽的体毛以及健康的躯体，并恢复与人亲近。当伸手轻轻抚摸它们，便能得到狗狗们热情的舔手回应。而在另一边，猪圈通风的设计为猪只们挡住酷热的阳光，驱走不少暑气。猪只发出的声响也不分轩轾，有的悠闲地躺卧在角落休息或睡觉，享受着午后的微风；有的则好奇地张大眼睛望向栏外，看见来人便摇着尾巴，并举起短短的鼻子，似乎与人亲近地打招呼，令人深深感受到，不论是猪狗，虽然属于动物，却也能流露出与人浓厚的情感交流及灵性智慧节。为了提供八戒护生园区动物们安稳的生活环境，除了感谢海涛法师慈悲的大爱外，也要感谢工作人员们秉持着佛陀的教法，用爱心来灌溉这片大家园。为了让此殊胜的慈悲善行生生不息，以及所有动物们皆能于此安享晚年，并且永续经营八戒护生园这片动物们的清净乐土，中华护生协会广邀您一同加入护持的行列，让无数刀口余生及遭受遗弃伤害的动物们皆能在八戒护生园区里获得重生，实践佛陀爱护一切生命的慈悲本怀，更成就救护生命的伟大功德。护持话拨账号42138483，42138483，户名中华护生协会。来，大家绕一圈。就是就像苦海里面有一个光明塔一样，引导众生离苦得乐，所以塔的次第就是一种成佛之道啊。那大家又绕佛塔，就可以得到世间的福报、解脱道，乃至愿将来都能够成佛满愿。好，阿弥陀佛。阿弥陀佛。OK。在西双版纳的傣族村中，目前有500多座佛寺，200多座佛塔，而勐勒大佛寺是所有佛寺中面积最大的。勐勒大佛寺是在古代傣王朝的皇家寺院景飘佛寺的原址上所重建，始建于明朝的景飘佛寺是傣族历史上一位名叫波隆的傣王为纪念一生信奉佛法的王妃所修建。现在的勐勒大佛寺于2005年重建，因一尊东南亚最高的金色吉祥大佛而立名。海涛法师在勐勒大佛寺的大殿中为大众讲解修行并不复杂，抓住自尽其意，并进一步帮助周遭生命的核心，即能将一切法门应用自如。各位将来要出家，可以多一个地方选择了，可以来傣族出家，
因为看到我们大法师